那过来这个病例原来真罕见，台中一个8、9岁囡仔真爱运动，但是为去年开始，残爬一个楼梯就安尼喘片片，到病院去检查，代志不妙，囡仔的心脏竟然破3孔。嘛是好，你家在新生园主人福，囡仔拄到好医生，你伊的心脏按2个开关，把伊的心脏的孔甲锁起来，即摆囡仔要走跳，拢无问题咯。会不会喘？你会不会喘？不会啦。读国小2年，这个囡仔爬楼梯的时，甲共年岁这学生囡仔拢共款。因过去年这时，伊发现讲，伊爬楼梯拢会喘。一去病院检查，发现讲心脏有破3孔，其中上大孔有2公分深。刚开始以为要开肠破肚啊，所以那个时候真的是很担心，对，很担心。原来这个囡仔有心房中间缺损的症头，因过一摆出现3个孔，真罕见，几率甚至只有1/1000。医生用微创的心导管的手术，伫伊的心脏按2个关闭器，将这个孔甲脱起来。关闭器总直径达到3.9公分，这嘛是目前国内共年岁患者用的上大的寸球。引起了后续的肺压高，然后右心衰竭，他体力会更差，但最后当然就是会心脏衰竭，当然就会有死亡的风险。你现在最喜欢的运动是什么？跑步吗？球啊，打篮球啊。一个囡仔手术的过程中，就会使转去休困。9月份开学啊，伊又搁会使伫体育课时清凉活好，甲同学做伙运动。医生提醒家长，囡仔若运动较高喘，千万唔通无要无紧，爱去病院检查，量早发现才有法度量早治疗。